网友出征 AIT， 我们自己的行政院长又发生这么严重的口误，很多外交还有历史的专家很担心一件事情。他说：“你不要看美国人外表很斯文哦，但是他们在对外关系的时候是很凶狠的，甚至有时候连暗杀的事情都做得出来。”是，其实美国历史上挺错很多人啊，包括朴槿惠那个朴，你说他挺外变其他国家的政权挺错人，对啊，不要忘记宾拉登、海山其实都美国人培训出来的。美国常常挺错人，可是美国有个厉害的地方。我可以修正，我就直接把你的在人生修掉，我让你没有、這個、把这个人修掉，对，我让你在世界上消失总可以了吧？实际上呢，韩国就有一个疑案，有很多人都认为可能跟美国有很严重的关系。为什么呢？这个朴正熙，其实我们一般念朴正熙啦、嗯，我就用大家一般的念法好了。嗯、朴正熙，朴槿惠是后来他女儿嘛？嗯、那朴正熙他当然是1960年代韩国的一个强人哦，他1960年代崛起，他当时是靠政变起来的。你想想看，在那个时代政变。假设没有美国人支持起来、哦、就撑不起来，根本不可能嘛，光是武器就没有了、啊。是因为韩国就是美国人在掌控的嘛，所以你没有美国人支持，根本不可能起来。所以朴正熙是美国人支持下出现了一个政治家，然后出来之后呢，他本来也是抱美国大腿抱很紧，可是后来到1960年代末期的时候，他发觉情况不对了，因为呢，美国深陷越战的这样的一个泥淖里头啊，美国开始觉得不行，我要抽腿了，所以呢，他慢慢把亚洲的军力做撤退，把驻韩的20,000美军。撤走了，撤走了之后，南韩就很紧张。他想说：“哎、欸，你美国人是打算要放弃我不保护我了吗？”你知道当时不只是南韩这么紧张，我们也很紧张，台湾人也紧张的要死，想说你美国人是不理我们了吗？亚洲会真空，是会不会直接让共党入侵这样子？所以当时真的很紧张。所以朴正熙的想法就跟金正恩一样，就是我也弄个核弹来，我就可以保护自己。我有核弹呢，狮子大象都不敢欺负我。那跟我们想法也很像啊。其实我们也在搞同样的事情，蒋经国当时也在弄啊、哦。那他当时就开始秘密在研究核计划。就他据说他推动了890个项目哦，本来预期在1977年就要造出核弹出来，可是呢，到1975年2月的时候，美国突然同时通知了很多国家的大使，说我现在严禁你们要帮我监视韩国人正在搞核武计划，我绝对不会允许它存在。那朴正熙也知道自己被抓包了，被抓包算了，那就不一直摸摸，当作没看到。可1976年出现一个转机，因为1976年呢，美国总统大选，哎，换党执政了，换党执政的时候，哎。朴正熙就讲说：“我可以夹缝中求生存，我就继续重启计划。想说你美国人可能会忘记这件事情，然后就做得很高兴哦。本来想说我一定可以做出来了，可是呢，他3年之后，到1979年就发生了一个案子。1979年10月26号，宫景栋晚宴的时候，他突然之间遇刺了，而刺杀他是他最亲信的一个情报头子，叫金载圭。哎，自己最亲信，再来讲能够被你亲信的情报头子，表示你们之间。”彼此之间那个交情绝对是不同凡响，哎，彼此都掌握对方很多秘密，都是你的心腹，怎么会没事要刺杀你呢？难道他自己不想活了吗？可是金载圭真的就干出来，当场其实杀了不少人哦，包括另外一个车志社也被杀害。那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当时有两种说法，一种就是说这个朴正熙呢遇刺前几天，金载圭跟美国中情局驻韩的情报站长进行了面谈，谈了很久，谈了很久之后，后来几天之后就干下了这件事情。那有人在想。啊！你自己金载圭，你自己是情报头子，你深知美国人在南韩的影响力有多大，所以如果你没有得到美国人的支持，你敢这样做吗？而且你可能根本逃不掉。是，你可能根本逃不掉。那美国当然是完全否认这件事情。那另外一种说法是说，朴正熙遇刺前一晚，金载圭得到一个卡带，一个磁带，他说是朴正熙和车志社的密谈，说要把金载圭换掉。那你想想看，就算他要把金载圭换掉，那如果说没有美国人的支持的话，他可能来做这件事情吗？所以这个东西就让很多人想说，金载圭到底怎么回事？而且这个照片是当时是这个命案发生过程的，对，他们带他回到现场、啊、是去还原说，而且可以看到这个趴下来就是模仿这个朴正熙，朴正熙对面就是凶手，这么近的距离直接把手枪拿出来，所以这个过程大家就说哈。怎么可能胆子这么大？是，这个、太不可思议了，这让大家觉得非常诡异哦。实际上，金载圭后来被抓的时候，他宣称对，就我就是跟美国人说好才这样干，他直接就这样讲了，他自己讲了，他自己讲了。那美国人否认的空间不是变小了吗？没有，美国人说这个都是他自己在妄想，这个跟我们没有关系。他的推脱之词，对，他的推脱之词，他只是想要脱罪，跟我们美国人完全无关。那可是真的无关吗？因为我们照逻辑讲，当初朴正熙也是跟你有关才会起来的、啊。那金载圭要。他要杀害朴正熙，如果没有你的支持，合理吗？实际上呢，当时不止我们这样怀疑哦，蒋经国也这样怀疑、你知道我以前的长官黄兴龙呢，他特别跑到美国去看了蒋经国日记。蒋经国在日记里头写什么？
最近国际发生一连串事情，什么事情？比如说伊朗国王巴勒维被迫离开国家，巴勒维本来是美国支持，突然之间一夜之间就被叛变，然后呢被荷梅尼赶走，然后就赶掉了。然后尼加拉瓜的苏穆萨下场也是一样，然后呢，萨尔瓦多总统也下台逃亡了。那现在连朴正熙被自己人所赐啊，一连串的事件都是相连的，什么意思？就意思说美国人在策动这一切啊！你不听老美的话，你就被老美干掉。那蒋经国写日记写这个是，难道是提醒自己吗？是因为很简单，我们都是包括台湾、包括日本、包括韩国，我们都是在美国掌控之下的国家。那这一些兔死狐悲啊，这些人都被干掉的时候，蒋经国自己讲，你下一个目标不会就是我吧？所以我们当时的这个领导人他会非常清楚说，老美跟我们是现实的关系，跟现在把美国当成真的是我们好朋友、真朋友，这个态度完全是不一样、是国际之间尔虞我诈，美国永远是追寻自己的利益。而且不要忘记蒋经国为什么会怕，因为他跟朴正熙一样，当时也正在弄核武，所以你美国人会这样对朴正熙，那你就会这样对我啊，等于说是前车之鉴。是，实际上我们后来也发生了，就是那个张宪义直接把我们摆了一道，直接把我们的这个整个核武的机密全部告诉美国人。蒋经国当时也受到很大的屈辱哦，因为美军当时是直接派人直接到那边，直接把我们的核武研究仪器全部拆走，直接拆走，这样给我们非常大。他在我们的中华民国的领土内执行他们的法律，这个听起来是蛮羞辱人的。可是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就是这个样子。好，不过现在台湾人更关心的是台海的局势，因为很多很多越来越多的专家，还有包括我们政府当局都告诉我们说大白话了，现在美国这一段交接期就是台海最危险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到底要怎么办？其实这两天大家都看到这个新闻，就是美国要派海军陆战队来保护台湾吗？打个问号，真的是问号。他来台湾一起演训，他没有说他要保护台湾。来，美国海军陆战队11月9号起连续4个礼拜要教导我军突击舟等作战课程。那大家就影响说，之前因为有那个突击舟的事故，是不是我们可以再更精进一点？所以美国的海军都来教我们。那它有两个效果，第一个就是说，我们的国军跟美国的军人其实常常都有合作，但是从来不会对外公开跟证实。我今天有看到一个有点混淆的新闻，因为早上的标题是说海军司令部已经证实了，他还传授我们新法，可是过没多久说海军低调没有回应这项消息。对，不予评论才是正确的回应啊。那有些人可能觉得说，是不是上面大老板要我们要讲，或是现在政治的氛围？还有两个层次，第一个就是美国大选才刚刚好像看起来出现结果，拜登要赢，川普本来以为赢，第一天、第二天又猪羊变色，在这种时候。或许军方觉得应该要安民心，所以把行之有年的，我再讲一次各位观众朋友，美军在台湾其实行之有年，数量并不多，包含技术人员上去乐山雷达站有没有？蔡总统在照相的时候，后面还有一个美国人在站在，对不对？那给他老公，我不能曝光，我照他播了，我还总统在那边，我还故意过来，而且总统府他是有个机制的，所有照片跟影片是会经过剪辑，如果觉得那个画面不能出去，他就剪掉了。尤其那个雷达站又是机密的地方，但是他就是要告诉你我们的。至少蔡总统跟总统府还有国安会要告诉你，美军技术人员在我们乐山雷达站哦，好，所以他想要跟你释出这个讯息，所以这个有一点非常类似，就是说美军有在台湾帮忙这个训练哦。很多民众今天在问说，那至少这些虽然是只是传授心法，可是这些人在，也许这一个月就不会开战，有这种说法吗？这个讲法就刚刚那个讲法是跟大家讲现实，那这个讲法要怎么讲？还有说观众朋友如果这样想的话，那就不太专业，因为美军他在全世界各地。很多的地方都有相关的驻军。如果我们今天是关岛，如果我们今天是在这个就是冲绳的加索纳基地，那已经是美军的基地，那当然他会保护他自己的基地。可是台湾没有啊，台湾没有美军基地，但是美军在我们的各军当中参与演训，甚至在演习过程当中有观察员，还有这些这个培训员等等，他并不代表说他会帮我们一起打仗，这点先讲清楚。所以不要第二个不能想太多了，卖熊熊这一号。那第二个当然最好不要打仗了，卖熊熊打仗以后怎么打？第二个就是说，其实像。我们过去都一直讨论 AIT 里面有没有海军陆战队，那有很多人讲说早就有啊，只是他不会穿这个衣服给你看，他会穿的跟耀州一样，对，就帅帅的哈。但是问题是他可能是退役，但您还年轻，可能是40岁上下，他本身有战绩，可是呢他是军方人员，但是呢他不会以军方人员的身份出现在你看到的地方。那这一次我刚讲两个原因，就第一个，我们本来就是跟他有合作，那所谓的7-8个月没有来，你算算时间也知道，那是因为新冠疫情之后，对，互相我们的这个尽管都已经。
没有办法进出了嘛，第二个就是美国总统大选刚刚才出来的初步的结果，那我们台湾本来就很多人担心说会不会两岸趁那个时候发生一些问题，所以呢就给你释出一点，等于也是让大家安心啦，别怕啦，我们跟美军合作很密切，美军在台湾会帮我们一起做训练。那你看像这个介文吉大使哦，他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观念哦，他说这种事情哦 AIT 跟我方政府不会证实，不是没有哦，只是我不会证实，你不用来问我，你问了我，我也不会有任何答案。但这次怎么就会证实？那当然，介大使他是认为暗夜吹哨壮胆，但是事实上我刚刚就讲了，就是有一些时候总府他会认为说，我们要适度的释出一些讯息，让民众安心。那为什么民众会不安心？包括我们阿通主委都讲哦，他说现在中共将试图要寻求重新设定管控分歧的中美关系，因为现在美国总统如果是拜登的话，跟川普走的方向不一样，那会不会中共对台政策不变的情况之下呢，加速统一的进程？今天哈，陈明通主委的这个话被很多人讨论，大家会怕说，所以你意思是说拜登当总统，我们就要被统一了哈？有人是做这样的解读啦。不过陈明通主委他的这个说法没有那么浅，他的意思是说，因为如果是一个没有要这个挟台抗中，又或者是让台湾去走向分裂的，拜登以过去他的谈话跟他的方向，还有这个民主党的方向的话，他基本上他不会希望搞成两个中国，就是台湾跟这个中国大陆一边一国。那当然，他也没有叫我们一定要当中国大陆的一省。那观众朋友有没有想到一件事情？如果拜登的策略是这样，那攻击性的武器他可能就不一定卖给我们，防卫性会有。第二个，如果拜登的策略是这样的话，中国大陆根本没有必要打台湾，所以就不会有战争的问题了。好，所以很多东西都是互相联动的啦。好，那刚刚斌哥在跟大家讲这个事情，其实就是我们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我们一定要特别注意我们的国家利益。我也在过去这段时间跟大家讲，美国利益永远是优先，讲的其实是政治层面，可是你如果往下看的话，政治上面是含军事跟经济还有石油等等利益，它其实是非常严肃的。那国安局的局长邱国正也讲，两岸最近确实比以前紧张了，这个也其实不用局长讲，因为以前战机也不会飞海峡中线，前阵子已经够紧张了，现在还会更紧张。还有一个疑问啊，说你讲到战机的话，有人讲说，如果拜登上来之后，可能以后共军如果绕来绕去的时候，他就不会让更多这么多美国的军机 来保护我们。对，有这个说法吗？要说你讲的其实是一体的两面。如果拜登上来，他根本就不支持台湾去对抗中国大陆，那你说军舰没有派来，我们会怕？可是共机可能也就根本没有必要飞越海峡中线了。对不对？如果拜登上来，我们知道，我们静观其变的哈。那在这样子的复杂议题当中呢，刚刚斌哥讲那个话题，我会稍微跟大家延续一下哈。其实美国永远是美国利益优先，所以当美国他在扶植全世界海外政权的时候，你不要高兴的太早。举几个例子就好了，两个就好了，一个是伊朗，一个是这个尼加拉瓜哈。伊朗的这个巴列维这个国王哈，他其实整整26年，1953年被美国扶植起来。1979年，他必须被迫离开伊朗。大家知道，整整26年，他在伊朗当国王。他为什么可以回去当国王？他是美国扶植的。美国为什么要扶植他？因为他看准的就是伊朗的石油。所以等他一扶植上来以后呢，石油要跟美国对分，美国把伊朗石油全部拿去美国卖。但是到后来，卡特怎么说？卡特在1978年的时候说：“哎呀，这个巴列维是我最好的朋友啊，我最诚挚的跟他的太太哦。”讲完后才一年而已。巴列维要逃亡离开伊朗，他寻求庇护想去美国，美国还拒绝。所以你知道一个整整扶植了26年亲兄弟26年，结果呢亲兄弟马上就翻脸不认人，美国利益永远优先，这是伊朗的例子。另外还有个例子呢，这个是尼加拉瓜，我也去尼加拉瓜访问过，这个更久，这是整整43年，而且呢这个苏穆萨总统还分两个，一个是老苏穆萨，还穿了他儿子，等于是世袭的，也就是由美国来扶持。可是呢到最后等到他要被迫出逃的时候呢，美国也是完全翻脸不认人。我们现在看得到，这是石油，这是地方利益。那美国他在扶持各地的政权的时候，他有他的考量。如果美国把台湾当棋子，之前韩国瑜讲棋子跟筛子，这两个的例子就是棋子，台湾千万不要当棋子。川普第一时间被告知他确定败选的时候，他正在打球，被媒体捕捉到他眼眶泛着泪光。我们休息片刻，马上回来。